也能拥有热带雨林吗？猫哥告诉你，可以。你不仅能拥有一片森林，拥有各式各样的新奇动物，还能学会如何制作幼松小贝。接下来，猫哥就带大家整一个雨林缸，保证有山有水有树林。首先，你得准备一个大号玻璃缸，用玻璃胶固定一个泡沫柱，充当基础架构。接下来就不停往里粘泡沫块就行了。具体粘多少，那就看个人喜好了。反正就是要制造层次感。接下来，我们拿来一些干燥的树干，如果没有的话，可以用老树根代替，尽可能整的艺术点，这样更有逼格。万事俱备，我们继续打胶固定连接处，然后在上面撒满碎木屑，这下就没有违和感了。接下来，我们就来人称人造奶油的泡沫喷罐，对着四周一顿猛滋，滋多少都看你心情。然后我们找来一堆看起来像海苔团的黑色石头，在上面疯狂地打胶，打成奥利给的样子，就算成功。整完以后，我们直接把这团库斯巧克力慕斯的奥利给丢进盆里，和里面库斯幼松的碎木屑充分接触。完事以后，我们就得到了这一坨坨的幼松小贝。刚才喷的泡沫也干了，我们去除多余的部分，就形成了小小的假山。为了方便水循环，我们要在假山上插一根管子，尽可能搞得隐蔽点，要不然让人笑话。接下来继续涂抹奥利给，顺便猛撒幼松。等这些玩意干燥以后，就成了这个模样。我们重复之前的操作，在奶油上涂抹奥利给，然后把幼松小贝按上去，怎么样？是不是非常好玩呢？完了3天3夜后，我们非常轻松地粘好了幼松小贝，顺便把多余的幼松扫了出来。在这里要劝大家一句，一定要在老婆不在家的时候制作雨林缸，否则后果自负。等一切收拾妥当，我们就在底部沾一些岩石，同时缝缝补补，隐藏上方的连接处，然后就是注水了。你可以拿个大盆直接倒，也可以用喷头慢慢淋，事后还得补一次水，因为木头和岩石都是吸水的。搞完这些，我们就往缸里塞一些库斯芋圆的小石子，然后继续淋水，涂抹幼松。事成之后就成了这个样子。怎么样？是不是很简单呀？学会了就在评论区扣个1，给猫哥来点成就感。接下来猫哥带大家装饰一下雨林缸。猫哥比较喜欢苔藓和蕨类，这些东西并不稀少，在花鸟鱼虫市场就能买到。接下来的工作就非常简单了，哪个角落还没有绿色，我们就把绿色塞到哪里。这个过程非常解压，小植物们都非常开心。水里也要弄点水草，这样才是一个完整的生态圈。角落里可以来几棵兰花，这干脚实在是太爽了。大概1个星期后，雨林缸就变成了这副模样。怎么样，猫哥没撒谎吧？妥妥的有山有水有树林，但是这里的生命体系太过单调，没啥小动物。对此，猫哥想出了3种解决方案。第一，可以直接加高水位，这样就可以养点小鱼。同时要注意在水里种植水草，制造氧气，同时放入一些小化细菌来分解粪便。这样的话，水里的生态环境就能维持稳定。同时要在假山里安装一个隐形加湿器，给上面的蕨类植物制造高湿度环境。这样一来，我们的陆地环境也能得到长久保存。别忘了顶部还装一个水草灯。万物生长靠太阳吗？没有太阳，我们就来个人造光源。接下来我们可以去采集一些小螃蟹，外婆家的小溪里就有很多，这些都是一些长不大的小沙蟹，靠吃苔藓生存，有时候也会吃一些肉类食物。当然了，想吃肉就全靠猫哥投喂了。看得出来，这些小螃蟹非常胆小，需要充分隐蔽。为此，猫哥又加种了一些小型植物，有时候它们也会钻到水里寻找食物。幸亏它们体型较小，不能伤害小鱼。天气好的时候，它们会爬到岸上晒背。猫哥想跟这个小家伙亲密接触一下，结果这货一下子就跳开了，实在是太好玩了。而且1周里肯定会有1天，这些螃蟹全都躲在角落里捕捉小昆虫。看这吃的，说着原味赢孙子，原来是疯狂星期四。哎呀，苍蝇爬眼睛上了，赶紧抓过来猛照，狠狠地照。过了一段时间，猫哥觉得非常不过瘾，就花重金搞来了一位明星选手。这货外号叫魔蟹，浑身通红，像是被煮熟了，比猫哥养的小沙蟹大个几10倍，而且凶神恶煞的，谁也不敢动它。妥妥的食物链顶端了。猫哥一看这不行啊，马上启动了方案3。这是一只小树蛙，平日里呆头呆脑，一副不聪明的样子。猫哥会给它喂点小昆虫，让它抓紧长身体。至于恶魔蟹，这俩货傻吃烂睡，很快就长大了不少。猫哥必须得奖励一下，先摸摸头，再摸摸小屁屁，怎么样？是不是很好玩呢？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。我是猫哥，